那间是通知，我是结合刚刚去了全联，然后买了一些现成的红豆汤。然后这个牌子的红豆汤啊，比较不会那么甜。然后我们要直接把它加进去。然后还买了花生汤圆，这个超好吃，桂冠花生汤圆。刚刚还买不到了，又跑到潼关去买。然后还有硕哥爱吃的小汤圆。然后我们今年吃比较不一样的草莓炼乳汤圆，新口味，把它加进去煮。好，那我们首先呢，就先来加汤。这个要先把它打开。全联的老鹰红豆汤，他说这个汤是100%的红豆制成的。那我们去年是用那个汤煮，因为这是懒人煮汤圆的方法。然后先把它打开。这个汤圆比较不会那么甜，这个红豆汤比较不会那么甜，然后把它倒进去，因为刚刚锅子有热过了，把它倒进去，如果还是觉得太甜的话，可以再加水，因为这已经是现成的了，只是冰的把它煮成热的，然后再继续炖煮。因为这样子煮的话，汤圆的外皮也会有一点点甜甜的，会比较好吃。然后还有加小汤圆，很滋润。好，一样把它倒进去，放地上，会不会打麻油？那他点，那我点我，点不完，这是什么？斩草了。然后把它打开，然后小汤圆因为这个有个打的，所以只要放一点点就好了。先等它煮滚，滚了再放，然后再滚。然后你看它的红豆啊，也是还是很大颗的。红豆汤还蛮好喝的，它现在已经滚了，然后我们要来下小汤圆，应该先下大的吧，还是先下小的，应该都可以。那今天硕哥啊，在学校已经有吃过汤圆了，这有点难开耶。圆跑了，哦，下一点点就好了。好，然后花生汤圆，爹说他要吃各2颗。因为硕哥不吃这种有料的，所以我也吃2颗。然后先把它搅一搅，把它拿粘锅了，煮汤圆要搅一搅。然后我现在来一下草莓的草莓炼乳汤圆，我没吃过耶。它是粉红色的，好梦幻哦！草莓炼乳汤圆，爷爷说他吃2颗，哎呦，拿不起来，要敲破了，
再来吃个两颗，然后瘦哥说他只要一颗，好，都放下去，然后煮汤圆要先搅一搅，不然会粘锅。煮一下，看一下要煮几分钟，差不多3到5分钟，那我们就来计时吧，把它盖起来，煮3到5分钟，盖起来，小青蛙计时。记个5分钟好了。那我们就等它吧。哇，我们的汤圆好了，而且它现在变得很大颗。好大颗啊。看它变得好饱满哦。火关小一点，让它一直滚。我来钻汤圆喽。硕哥的碗，他喜欢吃小小的。嗯，头发。我哥喜欢吃小汤圆，他要吃一颗草莓。哇，闻到草莓，草莓炼乳的香味，好香哦！好吧。这是硕哥的，宝贝，好吃吗？你吃了大汤圆了吗？没有哎，我先等凉一点再吃。好。妈咪煮的好吃吗？好吃吗？是不是有草莓的味道？耶、yeah. 嗯！啊，花生的，我来先吃一口草莓，好粉哦，粉粉的草莓。那一打开那个锅盖啊，都是草莓炼乳的香味。嗯，真的好草莓哦。嗯，宝贝，嗯，它的草莓真的是酸酸甜甜的，然后吃起来像有点豆沙泥的那种口感。然后可是它是草莓的香味，然后真的是酸，然后又不会甜，不会太甜，有一点点甜，好像绿豆沙的口感。嗯，嗯，这还蛮好吃的，很香哎，好吃吗，宝贝？好吃。你逛。好特别哦，草莓。嗯，好吃哎，小汤圆。
花生，我最爱的花生。哦，花生真的好好吃哦。因为是桂冠花生，它的花生是咬下去，然后它会像流沙感，然后咬起来会有那个砂糖的那种颗粒感，超好吃的。主要因为现在都不敢吃太多，不然会肚子痛。晚上吃太多那种糯米类的，肚子就会痛。口味不太好了吧？好啦，祝大家冬至快乐喽！好，我要继续吃我的汤圆喽，拜！哦，我的草莓掉！哼哼，来，哼哼，我的草莓自杀了，还好带你，傻眼。Thank you.